就是你觉得做完这个手术，生存时间多久你能接受？我是啥我都能接受的。上次从你这看完之后，他的心情一下就跌落了，认为不能做手术就完了。我啥只要他开心，只要他满意。医生尽力啊，但是预期结果不好。做了几期化疗？做了3期9次。然后卵巢上有哈。上次咱们聊过是吧？对。上次来你就跟我介绍一下，说这个做完之后容易扩散。家里都商量好了要做这个手术是吗？我那意思现在的化疗已经没有什么效果了，就是做完手术再看。就是你觉得做完这个手术，生存时间多久你能接受？我是啥我都能接受的。上次从你这看完之后，他的心情一下就跌落了，认为不能做手术就完了。我啥只要他开心，只要他满意就行。那你要做胃、卵巢都得做？都做。你要像他这做手术，你切去多少？胃，因为他这种岁数的这个，你得思想准备，可能得全切。但如果能留，我们就尽量再给他留点儿。对，但卵巢、妇科那儿得切啊。太严重了是吧？非常严重，因为这属于4期嘛。那这玩意儿，你说是发现就4期的这，以前就像胃疼，其实胃炎吃点消炎药你就好了，没有啥症状，就包括上那医院看的时候都没有症状。就是您这次生病也没症状？没症状。那最后咋发现的呀？他就是咳嗽，去看咳嗽去了。完了赶上那医院正好做无痛胃镜，我说你以前胃难受了，得做一个吧。那时候胃没事儿，完做完了就是说这不好，完我们马上就上这儿来了。来一确诊是4期的，还有转移。医生尽力啊，但是预期结果不好，这个跟你说清楚。行，好了，谢谢你，东西拿好。